17岁的塔拉蜷缩在爱达荷州巴克峰的废料堆里，铁锈染红了他的指甲。父亲的吼声混着金属撞击声传来，学校是魔鬼的陷阱。他偷偷翻开哥哥藏的旧书，油墨味混着废铁的腥气钻进鼻腔。谁能想到，这个被禁止接受教育，连乘法表都没学过的女孩，有一天会站在剑桥大学的讲台上，用颤抖的声音说出，教育不是修剪枝叶，而是让种子找到破土的方向。而改变他人生的，正是那些在废料厂阴影里偷读的文字，像一把锋利的斧头，劈开了蒙在眼前的黑暗。塔拉的童年是一场荒诞的蒙昧实验。父亲偏执地认为现代文明会腐蚀灵魂，他和兄弟姐妹们在拆解汽车零件、调配草药中长大，但文字的魔力总在不经意间击中他。12岁那年，他在哥哥的床底翻出本破旧的《双城记》，躲在谷仓里如饥似渴地读。当读到这是最好的时代，也是最坏的时代，他抬头望着漏风的屋顶，第一次意识到世界或许不止眼前的废料堆。家人拒绝任何医疗，他亲眼看着母亲用草药治疗弟弟的烧伤，伤口溃烂发臭。他偷偷翻开医学手册，却被父亲一把撕碎，书上都是谎言。纸片飘落时，他攥紧拳头，指甲掐进掌心。哥哥泰勒考上大学那晚，塞给他一本雪莱诗集。月光下，那句冬天来了，春天还会远吗？烫得他眼眶发热，像得到了某种隐秘的承诺。17岁的塔拉决定报考大学，这几乎是一场与原生家庭的宣战。没有课桌，他把木板架在腿上做题，不懂三角函数就反复观看免费网课。第一次 ACT 考试只考了13分，父亲冷笑，早说了读书没用。他却把错题抄在纸板上，在搬运废铁的间隙背诵。汗水滴在算式上，晕开一片倔强。深夜的厨房成了秘密战场，他裹着毯子做题，听到脚步声就迅速藏起书本。母亲发现后沉默不语，却偷偷在他的书包里塞了个苹果。收到杨百翰大学录取通知书那天，他站在山顶放声大哭。那张薄纸不仅是入学凭证，更是他向蒙昧世界发出的战书。初入大学的塔拉像个误入异世界的原始人，他分不清二战和父亲口中的政府阴谋，因不会用自动售货机被同学嘲笑。但知识的力量正在悄然改变他。教授问：“你如何看待女性权益？”他想起父亲女人就该待在厨房的训诫，却听见自己说：“每个灵魂都该有选择的自由。”这句话让他浑身发冷，仿佛背叛了整个家族。剑桥大学的录取通知书带来狂喜与撕裂，家人威胁要断绝关系。他在机场长椅上彻夜痛哭，最终擦干眼泪登上飞机。我必须去看看真实的世界是什么模样。当他在剑桥图书馆抚摸着百年古籍，突然顿悟，读书不是为了逃离原生家庭，而是为了拥有看清世界的眼睛。2018年，塔拉的自传《你当像鸟飞往你的山》震撼出版。他在书中剖开原生家庭的伤口，也记录下自我觉醒的剧痛。面对家人的指责，他写道：“教育给我的不是答案，而是提问的勇气。我依然爱他们，但我更爱清醒的自己。”书里那句“我曾怯懦崩溃，自我怀疑，内心里有什么东西腐烂了，恶臭熏天，但我依然可以从灰烬中站起”，让无数读者泪目。站在剑桥毕业典礼上，他望着台下的人群，想起那个在废料厂偷偷看书的小女孩。原来我们终其一生都是在寻找照见真实自我的镜子，而读书就是最好的镜子。塔拉的故事是写给每个在黑暗中摸索者的情书，他用亲身经历证明，读书的意义从来不是逃离原生家庭的困境，而是让我们拥有刺破蒙昧的勇气，找到属于自己的那座山。那些在深夜肯读的时光，终将成为照亮生命的光。